青青，你我本是夫妻，即便你在家，我重生，我们仍是夫妻。你不觉得冥冥之中，这是上天对我们的眷顾吗？可我不想再与你纠缠下去了，我们就此作罢，一别两宽吧。成千遍缘，最好是成全。青青，你来这边关才大半年，可我提亲的人都快排成长队了。李员外家的公子啊，天天央求着我向你说情，你当真不考虑一下吗？我八字不好，磕死了两身夫君，不打算再嫁。这些都是别人瞎说八道的，哪里能信？你年纪小，以后怎么能身边没有人照顾呢？听大娘一声劝，还是再找一个吧。谢大娘好意，还是不了。有人。抖音。